日前，方圆晒于郭富城还有女儿的合照，祝大家中秋节快乐。随后，郭富城转发祝福大家阖家欢乐，并附上一颗爱心和一张羞涩的笑脸。换作过去的郭富城，哪会分享这些生活日常？如今和方圆在一起之后，变得有了烟火气，越来越接地气。照片中，郭富城穿着 polo 衫，蓄着络腮胡子，更具成熟稳重的男人味。方圆则罕见身穿旗袍，盘着丸子头，并且在头发上插了两根簪子，精致模样像极了游戏里的人物。两个女儿也是旗袍加身，姐姐沈涛穿着粉色印花旗袍，身材娇小可人，妹妹婴儿肥仍未褪去，肉嘟嘟的十分可爱。只看照片就可以感受到好幸福的一家人啊，夫妻俩的颜值都那么高，女儿一定也非常漂亮。郭富城小心保护女儿，很是温柔。夫妻俩也以月亮为背景，单独拍了合影，甜秀恩爱，爱意满满。